淮上遇洛阳李主簿，唐·韦应物。结庐临古渡，卧见长淮流。窗里人将老，门前树已秋。寒山独过雁，暮雨远来舟。日夕逢归客，哪能忘旧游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建造的居舍临近古渡口，卧躺着也能看见奔流的淮水，窗里的人将渐渐老去，门前的树木正衰落逢秋，寒山上一只孤雁飞过，暮雨中远方飘来一叶小舟，傍晚时遇到我这个归客，怎能够忘记旧日的同游。